欢迎收听 Coco 早餐。8:33分13秒，我是周玉蔻 Hit FM 联播网礼拜一到礼拜五的早上7点到9点为各位所播出的 Coco 早餐节目。当然从上个礼拜一直到昨天呢，今天早上为止，很多人还是在讨论我们的中华棒球队参加经典赛哦，那所引发的国内的非常轰动的这种凝聚力，当然也有人呢对于我们的中华棒球队的队员呢，在东京2次比赛失利之后的回国的方式有一些讨论呢，甚至有一些批判，最后引发出来的是不是我们的全国棒协跟中职盟之间呢是有内斗？今天看到报纸上是这样写的，究竟实际情况如何？我们还是要请到最有这个发言权而且最权威的我们的这个体坛老将的这个资深的记者大哥了，傅大人，傅大哥，大哥早。Coco 你早。好，非常谢谢。你是我的乡妹啊，吃过早餐没有？吃过啦，我就吃了早餐。对，中华队没早餐吃，可是那个王建民说他都不吃早餐。这些问题。我跟你说，像去日本我觉得好奇怪，为什么一个球队他是发钱吃饭？因为你在人生地不熟的地方，我怎么知道到哪儿去吃饭呢？才3天时间是用发钱的方式吃饭。不可以，根本就是瞎扯。应该团体一起行动嘛。因为我做过很多年的教练，我也做过国家教练。我的球队出去绝对有的时候是10点比赛，有的4点，我的餐点的时间都定的，什么时候吃什么，什么时候吃三明治，什么时候吃点心。对啊，比赛打到一半还要吃香蕉或者是补充蛋白。哪里有这种所有的这种东西都要有照顾好，都要有预算，都要把这个表列出来，什么时间吃什么，这个是团队嘛。对呀，怎么会这样子？我觉得我这样评论可能有人不赞成，就是说你出去比赛是很严谨的一件事情惜家带眷的，当成一次旅游，我也觉得怪怪的。这个你觉得可以接受吗？棒协要负全责。你说是全国棒协，就是中华全国棒协，对，他们是号称业余。其实呢，中华职棒是养球员的，养教练出钱，薪水都是中职。但是一到比赛，棒协办呢，门票棒协收。当然中职不干，棒协要负全责。OK， 这一次那对的，傅大哥，这一次的这个经典赛事。为什么还有说我们棒协还拿了50万的美金呢？这个比赛中间的拆账是怎么拆的？我们棒协也不会赔钱吧？我跟你讲，这个WBC 的经典赛是大联盟办他们很透明的财务什么转播费广告费门票费他当地举办的国他给你100万美金。是从头到尾就分你100万，不管你有没有打进8强这一次对我们主办嘛，我们主办经典赛我们的公关是很好的我们的洲际杯那个世界杯、亚洲杯8强3都在台湾举行。台湾的场地有这么好吗？所以我们就地下的公关拿来的。你说地下公关是靠什么本事拿来的？靠他们的本事，靠棒协的本事。那不错那棒协很厉害呀。棒协他的名义，他的是国际棒协的副会长。你说是？我说是我的好朋友啦，我一定要讲了，就是彭先生啦，彭浩先生。然后呢，万年秘书长。因为这个他到了期不是要改选吗？改选还是彭先生的人。就好像篮协那个王氏兄弟轮流做了22年。这个每个协会都在控制这个协会，他一直是万年理事长、万年秘书长。这个我们政府呢，以前政府是要插手的。现在你像阿扁时代就把邱毅人当足协的理事长。是。郭正亮当羽毛球协会理事长。他要插人的，现在。这次呢，马先生根本他不插人。这做棒协有什么好处啊？好处大了，这棒协你一场爆满的门票，黄牛票卖到6000块。那黄牛派也不会到棒协手上去啊。No， 这整个的收入的
整个连广告费、转播费、带门票大概几千万嘛。这个一场球。所以我以为说那个彭称浩先生非常有钱，是他出钱去支持棒协了，不是这么回事你讲到重点了。我跟你讲，每一个协会啊，不是都找有钱人吗？不是，你听我讲每一个协会都是有钱而不出钱，而在中间还找钱。那还超乎我们想象。哇，扯！我跟你讲，我们的这个组织太扯了，你政府又管不到他，因为他是国际的委员呢。开会是他争取到的主办权呢。你政府没有权干涉他，你政府一定要像过去那个阿扁我派这个篮协或者棒协的理事长，你就马上就当选了。然后我派体育总会理事长也当选了。改朝换代要换人嘛。对。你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马政府当政以来太老实了，他也不懂这里面的美美嘎嘎。没有放进去，不是这个问题是民间协会，政府管不了。OK。但是呢，政府你要规定你的钱要透明啊。你收支你收了多少？对哦。你开出多少？好，我觉得好。又没有审计制度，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 monster。好难看哦，就是说，就一天还发多少钱叫人家去吃饭？一个团队出国怎么可以这样搞呢？不可能啊！我早上要开会，我教练我光这个处理方式就有问题。睡觉在一起，我也有管理人员看住我去一起回来一起，这都是棒协要规定的。我是国家队的主导人，我规定你就是这么做嘛。你给他9000块那个日币，然后他把钱放口袋，他不去吃饭，然后歪到病倒倒的打球打不好怎么办呢？这样我讲一个我自己的例子啊。我曾经在去年还是前年被那个主办SBL 那个篮球有没有明星赛我做那个7个外国佣兵加上5个女生那一队的教练。是。那我们坐11点的高铁去，那就中午没吃饭嘛，到那里1点半直接到球场。到球场，他说发给你们一个人700块啦，一天吃饭。那个球场里面那个外国人，我在开会他们饿得不得了，马上就要练球，马上就要上球场。我说你们买便当给他，我说我出钱没关系。他那些7个老外叫 no food there's no food。 所以坐在那里每个人一张椅子，那个体育馆旁边哪里有饭他们哪里去找啊？所以第一点就是说棒协一直说我有给钱叫他们吃饭，这是不可思议。团体的体育这个球员出国是应该安排他3餐的，定时的安排他3餐，不是让他自己拿着钞票去找饭吃，有神经病啊！第二个，对这个林宗成这个完全不对。因为棒球比赛有时候早上10点打，你就要7点钟起来跟我一起吃。对，吃完了10点以前吃一点那个垫一垫，然后打到12点你要吃3明治。然后晚上6点打，你的吃饭时间又不一样。对，你怎么上哪里去买啊？真是莫名其妙，我听了都觉得好奇特。我们常常出国，尤其日本人早饭吃多麻烦，又不懂语言，对不对？还有一个问题，那个日本队和韩国队在我们这里打，有自己花钱吃早点吗？他们都在餐厅吃早点。开玩笑的。对呀，这么大的经典赛，你如果他那个旅馆没有准备，你棒协你要找一个出钱的领队，你拿到100万美金干嘛？所以这一点我倒觉得林宗成昨天的讲法我也不接受。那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说，这个班机回来说什么调查过，你有神经病啊！这个就是我讲神经病是有点口头禅啊，免得被骂被告。我的意思，我已经不怕了。我的意思就是说不可思议啊！你尤其是败了的队伍，那你更需要团体回国，对不对？还这样硬塞来塞去，又说什么商务舱变经济舱。如果团员非坐商务舱不肯，你就逼他坐商务舱，他要拆单你就用别的方式啊。这个你主办者是棒协嘛？对，棒协有权利，我团体去，团体回来。对，然后呢，你知道巴西的足球输给法国以后，他们挑凌晨3点的班机全体回巴西，还是挨蛋和挨番茄。
你一定要团体回去，你打败了也要挨蛋呐。可是我们这个气氛是不会挨蛋啊，因为我们都觉得我们中华队表现很优异啊。你一定要团体归来。对呀，莫名其妙。因为你是国家代表队。可是昨天林宗成开了记者会讲的那些这个说辞，您同意吗？瞎扯。瞎扯！为什么你棒协你要规定我预测打败了我几点钟的班机，或者是商量好班机回来？对呀。然后呢，他已经拿到100万美金，如果球员打输了，可以住在那里看球。对。我这个中华棒协我来付钱嘛，我很有钱我来付钱让你们多住2天嘛。然后你在那看球，在那个班机早包好了嘛，你就回来嘛。这个。你只要没有得到班机，包机的话，你就在那里住，等一起回来都没问题啊。对呀，因为棒球赛还在进行啊。不是没有这种道理，不要推拉扯，然后推诿像打太极拳一样把责任推掉。中华棒协，你知道以前我们的洲际杯、世界杯都在台湾打，你知道吗？票买不到，黄牛票吗？那个一场球赚多1-2千万。那个钱呢？因为洪一中把这个内幕抖出来了。他说我当教练，中华队1个月大概2万多块。我要出去报计程车不行，要报公车。他说了以后，这个永不入用。我认为这个曹总他是一个好人，是个老实人，谢长亨他是听话的人。但是在战场上，他不是刁钻如蛇的。厉害的角色去对付日韩的老奸巨猾的那个教头，他是棒协比较主义的人，是不是啊？这个就是听话的人可以当官的。不听话的人外边烧戏哪一个机构都这样当然可是刚刚听你们提到棒协的这个处理里面他们是能力不够呢，还是这里面牵涉到有没有一些利益的问题了？他的钱都放在，我不是讲了吗？那些洲际杯那些他就是把钱放起来不拿出来吗？那不是变贪污了吗？要透明。第一个，你的收支要透明。第二个，你要有政府要有审计单位，但是政府管不到它是民间团体和组织他又是国际的各协会的委员这个我们的制度很差。你像大陆像其他他是国家，你这个协会要负责。可是刚才我傅大哥，我要进一段广告，回来再来请教你。今天这个《中国时报》有篇文章讲到，好像就变成说是棒协跟中职盟之间的互斗，连他们要选谁谢长亨、郭泰源还有顾问是谁？早就扎根的问题了。哎呦，但是那个中职在养球员，到时候你来选拔我的球员，打伤了你也不管，然后钞票你收。这个彭成浩先生是很大的集团的老板呢，这个棒协的理事长。我的好朋友那你为什么不跟他说嘞？他不当董事长，他是名誉董事长，也不当理事长，是名誉理事长。但是这两个那对他也有伤害他是好像一个全球人寿是吗？对，也是名誉董事长。这个名誉董事长在后边呢，就是那个可以操纵一切的嘛。你查查看，他很有钱当了多少年了？你讲的是所以你直接质疑的是林宗成秘书长不是，这个组织就是他们就2个人控制哎呦，这还得了马上回来了傅大哥，麻烦您不要挂上电话，不好意思我们这个继续请傅大哥告诉我们一些这次中华那个棒球队参加经典赛所引发出来的这些内斗的内幕，也不能不了了之这对我们的棒球发展这个如果能够革除弊端，应该是比较有好的指导方向的。立刻回来，我是周玉蔻 Coco 早餐节目 Coco 早餐。好，这次中华棒球队参加这个国际棒球经典赛所引发的一些这个我们的全国棒协跟中职联盟他们之间的内斗今天已经浮上台面。我们现在请教的是资深的体育主播，这个永远的主播傅大人傅大哥。傅大哥，今天这个讲的说这个，那你刚刚讲说棒协举办比赛都是钱都是他收的，那个中职联盟的钱哪里来呢？中职联盟他们老板出钱养球员呢。他们赔钱了所以这个制度是为什么要这样？但是呢，你办国际比赛什么东西都要经过中华棒协
中职办比赛那不是国际的正式比赛。是中华棒协呢，你万年理事长和万年秘书长不行的，但是不行的你有没有办法你政府。你虽然是体委会主委，你到了国际 IOC 或者亚洲棒协或者 WBC， 你什么都不是。但是所以连个委员都不是。对，所以他因为是国际的这个组织的这个委员，所以反而这个我们的这个棒协自己的这个声音跟他的力道都比较大，所以体育署的官员没有办法。那可是我们全民管不到，你骂官员有什么用？他管不到他们。我们可以全民可以要求这一次全国棒协至少把这一次的经典赛的所有的经费做一个透明的这个公布，对不对？你把所有的经费，你主办过在台湾，你把所有的经费收支，你要透明化。这个我过去已经写文章，我已经讲过，但是没人管。那他这样子吵吵闹闹的，那个球迷吵闹半天之后就这些球员就结束了，因为球员都要回去自己他出来解释半天，我跟你讲，不可以这样嘛。昨天林宗成的记者会没有说服您吗？他怎么说服我？他完全扯嘛！我看到昨天全民赛讲，他有，我怎么会不让我的球员团队吃饭呢？对呀，好怪开玩笑，我的时间，比赛时间，我的练球时间，我的开会时间，哪里有时间出去买东西吃饭呢？他说他有给他是意思我没贪污，我把钱给他们吃饭。我觉得这个不是钱的问题呀。我不是讲过了吗？没组织管理能力。到高雄那一趟。这直接下了车就到体育馆，哪里也买不到东西。那老外讲 no food no food no food。对，你怎么有的球员哪有时间出去要休息？所以我们的球迷年轻的球迷要注意的不是说他有没有给钱的问题，是你根本没安排人家的几餐饭。给钱上哪去买啊？对，根本就没地方买。我要练球啊！对，你当然要所有的工作人员要做。不是说做那个下人了，而是做你的服务员的，要服务了，这种精神要替服务员。你安排这个，你甚至于找旅行社帮你搞都可以嘛，付点钱不就得了吗？有人派呀，你要找个领队，你让他出个500万，太多了啦。所以的领队出钱的人多得很。你就说，因为全国棒协被把持住了，所以他就不愿意让别人参与。他当然要把。多少年了都在把持从不放手。那个我们的球员们，比方他说，哎呀，球员是商务舱，然后因为家属也要一起就要拆单，这些是合理的现象吗？那我不管怎么样，我要规定你全队一起回来。对呀，你就是要全队一起回来。这个很简单。全队一起回来没座位呀？什么没座位？我早就预定的。他说他不知道他打败啦。那这没座位再住一天呢？等着一起回来不是那个问题嘛。我是觉得最严重的问题是棒协如何改选，如何能够公正。你改选还是他们的人，因为他只有300-500张票都控制在中间，每个协会都这样。那制衡力量是哪里呢？立法院有没有制衡力量呢？立法院自己出来委员选篮协都选不上。这票都被控制住了嘛？所以篮协是王仁达他们这个兄弟对了，你提醒我们，除非你政府拿出权力来，这个就是要政府推荐的人来做。那政府推荐人做不好怎么办啊？做不好怎么办？什么做不好负责啊？你做不好负责，但是你不能，你政府可以管啊，就是说责任。有责无权，这个最糟糕。一输了球骂呀，政府啊，马英九他哪里管得到棒协？去骂那个马英九的脸书，我觉得因为是找不到管道，网友也知道不是骂马英九。现在我告诉大家，棒协负全责。那就你的意思叫球迷去骂棒协是啊？到棒协的网站上。当然，棒协负责嘛。政府马英九他也没有资格去参加 WBC 啊。可是他不是委员呢。傅大哥，棒协其实跟新闻界关系也很好啊。关系很好，他跟我的关系也很好啊。但是你比较仗义直言，是非分明。我现在退休了，我要讲公平正义的话不要再欺骗全国爱棒球的观众。但是网络上那个捞骚，我跟你讲，他为什么输这2场球我都给他分析了。我有看到啊，就是说那是另外一回事啊。现在我们先讲棒协，当然棒协的秘书长林宗成先生的因为今天我们没有跟他连线，我们想办法明天早上跟他连线，好友啊，平衡一下。他是我们陈聪光
养乐多的机要秘书陈春光是我的奥迪上，是我们台市的老板。对，我跟他关系也很深。可是，那你就私下跟他说就行了啊。他们不接受私下的建议吗？哎呀，我天哪！看我那么大的利益在那里，哎呀，一场球就卖1000多万。大哥，那个利益就是钱呐。这钱到哪里去了？你政府要查，那好难看审计啊。你要透明啊，要公开啊，我收多少钱，支多少钱呢？你有会计监察所以我们年轻的球迷网友们，你不要乱灌这个脸书。你要灌的时候，也不是去骂马总统，而是告诉马总统原因在哪里，问题在哪里，你要去解决这个问题。那也没办法。对，他们不懂。现在问题我就是把我的本分要大家懂嘛。像以前国旗事件，我也来介绍，是让大家懂，因为那个国旗是我们自己选的，那个梅花，对蓝白红，Chinese Taipei 这样才能参加要的。现在大家懂了一点了你看台上弄国旗，你要人家许可嘛，对，不许可人家只需要那几个看台，也是有限制的。对，你要尊重国际奥会比赛的规则，要尊重他的规则。他送来那个图样，你送过去，然后当初是有台湾的我们经国先生没有选台湾，选 Chinese Taipei 大家因为是台湾这个字有那个不是我们自己选的，其他我们自己的，因为好多字啦，好多名称，我们自己选了一个跟台独方向比较远离的这个 Chinese Taipei 啦，所以你自己你要遵守，但是这个观众不了解，现在慢慢了解对，棒协负责组队。负责一切，负责收门票然后收钱，然后球员教练的推荐，完全棒协，你怎么能不负责呢？可是问题是谢长亨不是中职盟的人吗？所以棒协就开始给他穿小鞋，有这样的可能性吗？他两个人家中职是养球员养教练的问题是棒协是收门票的，你也意思是right 哎呦我的妈呀，这个问题棒协有权决定人事，有权收门票，有权要不要你吃饭但是吃苦的是中职盟要付出人。好，谢谢傅大哥仗义直言，加油。